Steam 开启的尖叫节特卖，我们就推荐8款游戏啊，当然不都是恐怖游戏。开放世界生存建造游戏《森林》啊，全新的史迪14元。不过个人建议啊，还是直接入手《森林》的加强版。团队的最新作品《森林之子》游戏呢，主打开放世界恐怖生存模拟，工作室的更新维护啊也是相当的勤快。相比前作，该作更显真实，地图扩大，有了更多探索空间，森林区域植物更加密集 ，AI 呢进一步提升，在建造自由度方面也大大提高了。另外还加入了四季变化的系统，并不是简单的四季变化啊，在玩法各方面都有提升。随着更新维护啊，有些优化也是有显著的进步。该作呢，独狼也可以游玩，在线人数也比较稳定，算是市面上比较优秀的多人合作类生存作品了。当然，老作品《森林》啊，仍然值得一试，非常优秀。红怪销售风反英雄暴力血腥，你将扮演一只无固定形状、不明来源，犹如克苏鲁般的触手生物。挣脱人类的控制之后呢，通过击杀人类不断强化自身，试图逃出人类地下实验室。游戏整体风格阴暗、音乐恐怖，猩红色的怪物呢也和单调的场景形成了鲜明对比。随着游戏不断深入啊，玩家呢可以学会新的技能，用来更好的解谜和杀戮。风格比较另类啊，本体即可。猫咪机器人这款游戏并不是恐怖游戏啊，只是画面黑白，是一款类恶魔城的动作射击游戏。游戏中呢，玩家将扮演一只猫咪啊，开始冒险、爬墙、跑酷、穿上机甲进行战斗。需要注意的是啊，没有机甲的时候你会被秒杀。部分地形呢，你需要脱下机甲进行解谜。收集新的武器和物品，还能制作10几种奇特的道具。游戏虽然是黑白的，但是可以通过收集弹药匣解锁各种各样的配色。本作射击感上佳，难度适中，算是一款非常不错的小体量独立游戏啦。整蛊邻居归来，这是一款重置版啊，把1代和2代重置在了一起，总共25个关卡。新渲染的高清图像虽然还是比较落后，但至少可以让人接受了。玩法比较简单，就是尽可能的利用房屋中的道具啊，捉弄屋中的邻居，把握顺序啊，连续痛击可获得高分。游戏中蕴含的幽默风格呢，着实让人会心笑，非常经典作品啊，童年回忆。查尔斯小火车，一款第一人称恐怖冒险游戏。试图收刮资源，升级自己的火车，也可以接取城镇居民的任务来获得强力的装备道具。到了一定的能力啊，玩家就可以挑战邪恶的查尔斯火车怪物了。这个题材非常新颖啊，流程非常短，大概3个小时即可通关。要是再快点的话啊，就可以赶上退款了。1994年经典重置作品《网络骑兵》重置版，剧情讲述啊，玩家扮演一名黑客，对抗邪恶的人工智能，拯救空间站的故事。游戏可以说是原汁原味的保留了原版的玩法，玩家可以尽情在空间站进行探索、收集、解谜。因为格子有限啊，玩家要进行取舍。留存玩法呢，就是杀怪、捡钥匙、破解安全门。另外还有一种入侵电脑啊，然后进行太空射击的玩法。因为资源有限，玩家要合理规划资源。能近战的情况下啊，尽量近战解决，节约弹药和能量。游戏相比94版啊，画面进行了翻天覆地变化，更加贴近现代美学。你可以拿生化2和生化2 R1做比较。游戏全程充满了未来赛博朋克感，因为画质建模的提升，反而带来更加的视觉冲击。不过呢，一些玩法探索机制上还是有些老啊，对一些新玩家不太容易适应。复古画风的动作冒险，痛苦的灵魂，固定视角冒险加解谜战斗。开局主角国体弗利奥在废弃的医院中醒来，武器弹药需要进行合理分配，不错的美术和配乐带来优秀的恐怖氛围，表里世界和收集文档来推进剧情。喜欢老生化的玩家一定会喜欢这部作品。游戏的2代呢也即将发售。一起开火车，一款简约画风的主打多人合作的建造铁路的游戏。玩家需要在游戏里啊采集资源生产铁轨，然后铺设铁轨啊，让火车顺利抵达终点。本作乐趣在于玩家之间的沟通和协作，以及对突发事件的应急反应。支持2到4人本地或者在线联机。在线模式呢具备匹配功能，可随机与网上的其他玩家一起造铁路。玩法其实还是比较重复的啊，好玩呢就是在你有没有朋友。游戏的2代呢也将在下月发售了。好了，以上便是本期所有内容啊，关注还有带你了解更多折扣资讯。